Hello，大家早上好。然后我们现在出发去剪个头发。本来，但今天打算呢是收了快递，有因为有最后一个快递，收了最后一个快递呢，然后就前往日喀则。但是那个快递没到，可能又在这里，可能又需要在这里耽误一天。所以呢，我今天的计划就是，因为拉萨没啥玩的了，然后先去剪个头发。剪个头发，然后去拉萨的万达，因为拉萨的万达我是一直想去，没去，所以刚好去拉萨万达溜达溜达，看个电影啥的，剪个头发，看个电影，然后逛逛超市，再备一些物资，就今天这样过了。看快递应该明天早上就会到，然后明天再出发日喀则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头发也剪完了，然后我们就准备去万达。哎，把这个帽子放回去，不戴了。但是放回去的话还要走，算了，就在这儿叫一个出租车或者是滴滴打车算了。来了，万达广场对，万达广场。嗯，我就看你在玩一个事情，刚才那个，结果过去他不动。上车，我以为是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拉萨的万达广场，这个地方离我停车的地方还是比较远的，坐车坐了半天。第一次来这边，据说这边因为这些大型商圈入驻以后，这边的房价是蹭蹭的往上涨，现在都1万多一平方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进里面，先把找吃的，把午饭一解决，先找吃的。应该这边是万达广场，我们去往那边走，去万达影城那边。我们走完以后，从这个门进来，这边还有一个永辉超市。我们玩完结束以后，到超市把物资一采补，因为明天就要出发日喀则，月龙的话差不多也要后天就到了。然后我们先进去，先把饭解决了。这个万达广场呢，它离这个市区多少有点偏，所以，人非常少。我们先找吃的。先一边找吃的，一边熟悉一下，看一会儿有没有什么需要买的。好像是一共只有3层，三层是卖吃的。想吃什么呢？先找找看吧。现在已经来到了这边的3楼，想找一些有没有什么。海鲜刺身啊啥的去吃一下，好久都没有吃了。但是感觉这个3楼好像不太多吃的，应该是人少的原因。这边离市中心还是有点距离。我们先转转吧。哎，这边有一个祖母的厨房西餐厅，绕了一圈儿。就这一家，其他的话都是一些，烧烤、火锅。就这一家西餐厅，那我们就来这儿吃吧，反正一个人嘛。好了，我们的早午餐，一杯这个焦糖玛奇朵的咖啡，然后一块沙拉，还有一份牛排，但是它现在正在煎着呢。我们订了下午的4点多的电影票，所以可以在这里待上1个多小时，刚好吃，慢慢吃东西。还是不错的，挺香，难得这么悠闲。能找到一个这样环境的，
然后听听小曲儿，看看外面的行人，吃点东西，这种感觉还是不错的。好了，这个牛排也烤好了，肉眼牛排看着还是不错的，好久没这么吃饭了。再往后面走2000多公里都不一定有这样子的饭了。好了，现在4:18了，我们4:40的电影，现在去影院，在那里坐了一下午。啊，那边。哦，最近好想吃那个三文鱼，但是在拉萨好像吃不到这个东西，没有，万达都没有。我们换完票，然后一会儿还要去唐卡那里，然后把我串给我一穿，明天就出发了。下一步。好像还得买个 3D 眼镜，我们去买个眼镜去。